大家好，今天来教如何开启蓝图技能。首先，我们先传到地图的卡米朱纳神庙。我放大地图，大家来看一下大概的位置。这个神庙右下方有个地下洞，我们要从那边下去。一下去之后立刻掉头飞，因为神庙下方有树根先祭点。这时一直朝地图的左下角方向走，这边会暗暗的是正常的哦。直到看到前方那座亮的建筑物，往那边走就是中央矿脉。到中央矿脉后会看到中间有个机器人管家，跟他说话就可以得到蓝图的技能了。这是有个小任务，旁边有 NPC 让你帮他修好车。利用救济手把车修好后，旁边也有一台要修。不过这时候就可以用我们的蓝图了，只要你做过的道具，它都会产生记录，这样下次你在做的时候就可以直接复制成品，非常省时间而且就算身上没有材料，也可以消耗矿石来做。解完任务会发现，原来 NPC 是一概队假扮的，随即直接强制进入战斗。不过你不要看他骑的车很厉害，他非常好打。你只要跑到他车上揍他，就乖给你揍。打完之后他会很帅气的离开，不可能还会用忍术吧？这时跟旁边的机器人说话会得到设计图。除了依靠自己的想象力制作，也可以参考设计图的灵感哦。重点是旁边这边还多了可以换电池能源材料的地方。以上是蓝图的获取方式。如果我的影片对你有帮助，麻烦帮我按个赞和订阅，感谢。我是小峰，我们下次见。